还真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。你要帮我找回去的办法，这解药只有一瓶，分着两个人喝都得死。保重。西蛮一直虎视眈眈，此次北莽尊使前来，长姐对此事甚是挂念，特命我前来叮嘱楚王妥善招待。没事儿，都交给你皇叔吧，给你办妥了。如此我就放心了，那就不打扰皇叔休息了。解药，是。没事儿，常来玩啊，再见。太子殿下，王爷被刺杀后，人虽然没事，但精神确实不太好。我送你。阿丁走了。老苏，我先回去面见主人，你先按兵不动，切勿擅自行动，等我。哎呀，解药也没了。这可怎么办呀？阿丁，你放心，我会好好保护你兄弟的。阿丁有事，先行离开。你们该不会是去摇人了吧？还是说，家派人手来杀我？若想杀你，我一人足矣。算了，懒得跟你计较。走吧，我们买东西去。王爷，您的海狸先生。继续说，陛下病得这么重，为何不让太子继位？太子还小，陛下重病这几年，一直是长公主在大理朝政。只不过，碍于女子身份，只能辅佐太子。只怕这太子是不安好心。还在担心阿丁呢。明知故问。我是不明白，王爷这又是要我做什么？不是跟你说了吗？北莽尊使来访，我啊，这是好客之道。尝尝。这又是什么？海狸先生，我的随身小零食。这就是你的好客之道，把买给别人的东西自己吃掉。我这叫有福同享。咱俩是有难同当。有难同当，反正我已是时日无多之日，像王爷这般不信守承诺之人，最好是自求多福。哎呀，解药嘛，确实只有一瓶，但是配解药的方子我还有啊。不过吧，这配出来的解药只能保你一周的平安。不过你要是一直跟着我，我就可以每周给你一次解药，这样你不就安全了吗？小傻瓜，我这是为你好。好啦，反正你那个组织已经抛下你了，你也没有地方可以去，还不如一直跟着我，就这么说定了。我宣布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的贴身保镖兼古代知识小全书。你在干嘛？这个嘛，这是我们那个地方承诺不变的意思，就像你们拉钩立誓一样。无聊。王爷要知道，我是来刺杀你，不是来当你的贴身侍卫的。你要是不帮我的话，信不信我非礼你？荒唐。哎呀，好了，本王吃饱了，记得你的约法三章哦。给本王收拾好北莽尊使的东西啊。喂，北莽尊使到。王爷，北莽尊使到了。还是让他们进来吧。是。拜见王爷。快请坐。
尊使远道而来，这是本王特意为你准备的。素闻王爷身居简出，今日得渊一见，吾等真是荣幸之至。王爷果然如传闻中一样，一表人才，气宇不凡呢。还挺会聊天啊。王爷饱读诗书，不知在下是否有幸见识？啊，我才学不精，还请尊使先来。鸡叫一声，绝一绝；鸡叫两声，绝两绝；三声唤出扶桑日，扫尽残星与晓月。王爷，见笑了。啊，没有没有，你的诗很可爱，不过比起我的还是差了一点点。那就请王爷大方赐诗吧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王爷真是幽默呀，这首诗连我们北莽人都知道，《将进酒》啊。完了， cos 范闲翻车了。我还有你们没听过的。垂死病中惊坐起，小丑竟是我自己。我想可能是我本能，用所有交换余生。当你迷路前方有我在等，情到深处怎会舍得离分，只剩下你的气味还能保留余温。能不能再留一扇跨时空的门，飘落花雨时中分。能不能再留一扇跨时空的门，飘落花雨时中分。